6.09公里，龙之地图，我看像不像龙？有哎、欸、，Go！ 这是一只龙。干嘛、啊？我没有 RC， 我没有 RC。为什么爬坡那么慢啊？只有跟你说，哦呦，压到我了，压到我了，压到我了，我要被撞，我要被撞，我要被撞出去了！哇！刚下课，哎呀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！哇，我撞球了 ！Come on！ 哦，瞬间变第八名，来吧！哦哦，翻越，翻越，翻越，旋转，跳跃 ，OK！ 哦，好好好，懂，好懂。拍谁？拍谁？我帮你撞正，我帮你撞正，拍谁？没有，没有撞到我，没有撞到我。Viper。Come on！ 树旁边的引道啊，我有点忘记了，我有点忘记了。有去看电影吗？有啊，我那天有去看《大显神威》，还蛮好笑的。来了，准备上龙的身体了 ，Go！ 我要帮你把涂装拿掉了。啊，才像 LFA 啊。LFA 啊，拍谁？什么拍谁？负三在后面。拍谁？拍谁？还好还好，差点没过去。啊，打滑了打滑了！哦哦啊！对，我看到 Viper 也歪了 ，Viper 也歪了。阿杰不可能第一哦，我就第三给你看。第一我真的没办法啊，小时候念书也没有打过第一名过。你知道第一名不是小学四年级考试啊？他不是有考，也只有考试吗？哦哦哦，就像飞机一样要飞出去了。以前不是考试吗？哇，还好没爆，还好没爆，太猛了。火焰术怎么样？我以前不是考小学四年级考试，跟火焰术，然后惨。对啊。然后我小学四年级的时候，四科都百，都一百分。四科都一百，真的假的？这么厉害？哎、欸，我觉得这个八一有点难刹车停住哎。国语、数学、社会、自然吗？对啊。Go go go！ 绿色的身体。八一确实转弯蛮困难的。不是，光要刹车就不容易了呢。那个 Jacky 猛翻。哎呦喂，滑掉。啊，细啊。滑掉，细啊，细啊，细啊。然后瞬间要变第四名了。果然要第一名很难。那可以完赛吗 ？OK， 我觉得我改了，我已经改了，但是还是这关车不能这个开，太倾斜了。还有一圈，继续蔓延这个龙的身体。啊那那那，太快太快太快，欠咖喱也未了，欠咖喱也未了，真正。你从这一条直线道看，就是龙的嘴巴进去了。有，我看到了，很像啊。对啊。OK。爆！哦，撞球球。Three， 继续打，拜拜。记得我不记得，名字没有很熟。这么多人自杀，我怎么还是在第四名？那个自杀都是都在很前面的前锋部队了。这个地图跟我们那天玩骷髅头那一个是同一个作者。是哦，难怪都很有创意。哦，不要滑，不要滑！哦，他有妹妹，我看到他妹妹。定了。哦哦哦！顺利的过，顺利的过。那是知道什么？因为飞太高。可是我觉得那个360度那个真的哦，每次都搞不清楚方向。好、哦，这里不要飞太高，不要飞太高，等下又飞出去就惨。嗯，它不会自动导正啊，我觉得感觉都会歪掉。
所以还是要稍微微调一下下。哦，糟糕，台湾妹妹来了，台湾妹妹来了，台湾妹妹来了，哦哦哦！撞车哦，撞车了。第五名被打跑。阿奇现在第四名、啊。第五名是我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那个是一定会撞到的，那个不是故意撞的。啊，走吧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先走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哦，怎么可能呢？我可是大妖妖呢。啊，必须的啊！哦，是。吃饱，吃饱啊！我真正走去吃牛肉面啊！过歪。我跟你讲，连美丽都吃过来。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有无？无吃完，我歪去。紧的哦，紧的，我歪去啊！我歪去啊！我歪去、啊！糟糕！发挥八亿的速度 ，Come on！ 来不及了，终点到了。哎、啊，哎。都是滑的关系啊，六九八，哎呦，快七百败了哦，哎呦、嗯，你都没有在看我胜场的部分，只是看我败场的部分。我胜场已经来到一百三了，是不是啊 ？Go！ 哦 ，Ricky 那台也好快哦，吉利耶德山。现在干嘛？Go！ Go！ Go！OK OK， 上上，我们一起努力的飞向终点吧。我要不要被打掉？因为你在后面啊、喔。对。哦，我开始突然那个要止败了，我觉得我开始要止败了。我危险，因为我跟到你的尾流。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可是我会撞下去的、啊。我知道。第二名做得好，让你过去。好，换我慢慢拉，我们赶快拉开他们的距离，互助合作。鬼，金鬼，金鬼 ，OK， 金鬼，金鬼，瓦力，瓦力。哎呦 ，sorry， 撞掉啊！我们在南北围歼啊！我们那南北围歼，这叫互助合作啊，是不是？撞起来了，我弄对顶管球。这个太危险了，还是怎么样？没有，我没有看到那边有凸一角啦，没有看到那边凸一角。被我接了。我们这个是并肩合作，并驾齐驱。太难了，都没有。是吧？选择还是对的、哦，嗯，比较稳定了、啊，才不高。后面有人来了，陆续都有人来了。被狼狈围接啊！啊？嘛，你就不要互拉。哎、欸，小熊，你应该选错车哦，你只能选跑车哎、欸。你只能骑废甲欧吧？骑废甲欧，造车关系造好黄。哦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哦，你不要以为我这样不能跑哦。我这样还是可以跑的哦，我这样还是可以跑的哦。OK， 啊好，感觉好像飞得太远的感觉，惨了惨了惨了，有点歪了，有点歪了，努力矫正，努力矫正，帅，稳固了降落，终点就在前面了，终点就在前面了 ，Banner， 谢谢谢谢 ，Go， 有骂脏话，耶、yeah ，直接到吧。直接一次性的到，起立，叶德山，叶德山 ，OK， 啊，糟糕了，糟糕了，没事没事哦，差一点点，